我记得我跟他抱头痛哭，两个人，对，我说我差一点就失去你了，你知道吗？大叫施南不孝，施南不孝，哇，好震撼。国语是台湾之宝，人讲吃甲老有甲老，艺术是万底千天，认真研究拢有成功的一日。更多热血青春的好样前辈，尽在前辈好样的。